冉冉晨曦，开启盛世华章，天地轮回，见证民族兴盛。重庆，一座闻名于世的中国最年轻直辖市，一个中国汽车摩托车重要生产基地。2009年，重庆腾天摩托车销售有限公司在波澜壮阔的市场激荡中盛世启航。作为重庆光宇集团旗下一家独立运作、专业销售三轮摩托车的全资公司，重庆腾天摩托车销售公司主要经销伟腾、豪英三轮摩托车，同时旗下全资经营后桥倒档器制造公司、发动机制造公司、车架制造公司、车厢制造公司、减震制造等多家配套子公司。公司成立至今，已发展成为集三轮摩托车销售及重要零部件研发制造为一体的综合性企业，并为宗申、龙芯等知名三轮摩托车企业提供配套支持。公司从成立之日起就定位在高级点、高品质经营路线上，实施品牌发展战略，拥有行业领先的三轮摩托车生产线及检测线，广泛开展了 7S 管理、人人细节、QC 等质量活动，深化配套改革，通过岗位人人细节、关键工序控制等手段，强化质量控制，产品品质得到了消费者的一致称赞。公司拥有完善的质量管理体系、健全的硬件设备设施、稳定的核心配套体系，所有产品均经过国家级专业检测机构的检测，质量稳定，所有产品实行三包，并配备专业售后服务人员与市场服务车辆，对市场进行定期巡回服务，可针对重点客户与商家提供广告宣传、活动促销、网络巡回管理等售后服务支持。伟腾、豪英牌正三轮摩托车强劲耐磨、防震舒适、高效省油，其完美的设计风格、放心的品质保障、强劲的动力承载、专业的附加配置，让中国人的三轮摩托梦想真正实现了全新的历史性跨越，创造了摩托三轮领域的东方神话。经过十年来拼搏与努力，公司已走出一条属于自己的发展之路，坚持以人为本、以质创优、管理增效、服务至周的指导思想，以稳定的产品质量及超高的性价比服务市场。公司秉承市场为先、服务至上的经营原则，让企业与经销商、消费者之间以产品为纽带，通过互信互利、互惠共赢的合作方式，将优质的产品投放市场，最满意的服务供给客户，以客户、用户的双重满意为最终发展目标。在高起点、高品质、高效率的信念指导下，公司积极为客户提供满足或超过他们期望的产品和服务，让用户买得安心、用得放心，让消费者的价值得到最大化，确保客户满意率达到100%。伟腾、豪英牌三轮摩托车公司拥有强大的售后服务队伍，真正为用户提供完善的售前、售中、售后服务。与此同时，产品销售售后网络遍布全国30多个省市自治区，产品还远销东南亚、非洲、南美等数十个国家和地区，在全球掀起了好三轮、找腾天的财富时代。
昨天的重庆腾天像一个新生的婴儿诞生在中国摩托之都重庆，今天的重庆腾天如英姿勃发的少年行走在中国和世界，未来的重庆腾天必将成为风华正茂的青年，倾力打造中国三轮摩托第一品牌。腾天始终坚持以市场为导向，以客户为上帝，坚持走品牌化发展的核心战略，服务市场，服务客户，以更优越的品质为更高的品牌价值去发展，去创造，去奋斗。21世纪是一个全新的世纪，更是智者和勇者的世纪。重庆腾天摩托秉承以质量求生存，以信誉求发展的经营理念，始终站在客户立场，以打造实用性强、质量好、性价比高的车型为目标，以求真务实、创新发展的宗旨，将一如既往的奋力拼搏推出更卓越的产品，为实现立足中国、冲出亚洲、走向世界的宏伟目标而继续奋进。